人妈妈给孩子撑伞，随处可见。鸟妈妈给孩子打伞，您见过吗？鸟妈妈将双翼上的飞羽撑开，连接在一起，支撑出一把遮风挡雨的大伞，保证孩子淋不到雨水，减少疾病的发生。因为雏鸟羽毛的发育经历5个阶段：绒羽期、真羽期、振羽前期、真羽后期、习羽期。最容易出问题的是真羽期，此时幼鸟眼睛刚刚睁开，开始长出羽轴，羽轴上端的羽鞘还没有突破出来。真羽存在的时间很短，通过刺穿皮肤而生长出来，上面覆盖的是构成羽毛的角蛋白。鸟妈妈早早将自己的羽毛梳理好，涂上油脂以利于防水。下雨前将双翼羽毛撑开成圆形，雨水滴在羽毛上自动滚落下来，小鸟安然无恙。